日月开新园，天地又一春。在马年春节到来之际，我代表工程科技全体员工向广大客户表示由衷的感谢。祝大家马到成功，事事顺，春风得意，日日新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向辛苦一年的全体员工及家人拜年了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马年大吉，生活如意，事业有成。财务部门祝大家喜乐常伴，事业腾飞。售后部门祝大家明星聚力，再创辉煌。研发中心祝大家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。耶！在新的